七天音乐现场直播，上快手，一起唱过夏天。上快手看直播，明星大咖在直播，网络红人在直播，美食达人。四年级精选贵州自黎大碰柠檬，四年级超多维 C 超解腻，四年级超多维 C 超活力，四年级超多维 C 超美丽，要青春喝四年级，黄老吉四年级维 C 大升级。冷柜有霜真麻烦，奥科玛风冷无霜冷柜，多维风冷技术，智能控温，新鲜更出色，让冷柜进入无霜保鲜时代。奥科玛没有最好，它花开叶落，雨下霜凝，赏24节气，品5000年文明。开机3分钟，满屋是新风，海信新风增氧空调，想通风可以不开窗，除菌除甲醛防尘霾。海信新风增氧空调，开机3分钟，满屋是新风。欢迎再次回到唱过夏天2020流行演唱会的现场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请出有长靖。大家好，我是有长靖，今天会唱3首歌给大家听。然后第一首歌曲呢，是想通过这一次的舞台，然后唱给每一个正在各自的道路上坚持努力的每一个人，然后希望你们可以得到一点点温暖。第一首歌曲《一颗心的夜》。闪耀他的孤单不用被看见，谁又能生来拥有一切，一无所有不是命中注定的预言，所以我要自由的明天，也许灿烂也许平淡，我不会改变，选择孤独瞬间。
是明天。马上第二首歌曲也是我专辑里面的歌曲，叫做到时间，希望可以给每一个人温暖吧。到时间，谢谢大家。我会好好的保重，一旦我梦完关于你我的梦，很快的相信我们能重逢，到时候你可还记得我脸孔，带我到住下来的时空，你那么爱我，我要活得让你感动，准备好笑容，随时和你相拥，感觉你从没离开，换个方式存在，就如漂浮的尘埃，就如指引我的路牌，你一定不曾离开，换个方式存在，思念里陪我等待，等你重回我的胸怀，宇宙或是人海，请把我认出胸怀，宇宙或是人海，请把我认出来。
第三首歌曲，可能大家会比较熟悉一点，因为这首歌也陪伴了我两年的时间，叫做《昨日晴空》。它是我把很多对青春的回忆都唱在这首歌里面，希望你们也可以在这首歌里面听到自己的青春。谢谢。会唱吗？忽然一瞬间长大，就像被时间的手擦模糊的画，我们那各自要去哪，问题好傻，谁又能回答。想念从不说话，来不及的再见多喧哗，陪我看大雨落下，潮湿的心滴滴答答，带着温柔又想起你呀。我好想你在起风的夜里，我好想你在人群的缝隙，你听见吗？这一句喜欢你追得上你背影吗？那些答应过的名字，没完成的约定，全都藏在心底，开出寂寞的花。你好吗？为什么长大就要走散了？一起唱。你是否在那里跟我多远距离？是否勇敢飞行？有没有人爱你？每当我想起你，世界突然安静。你也一样吗？青春有你出席，不是为了让你缺席，好像沿着回忆狂奔向你。昨日的晴空随少年回首消失在人海之中。谢谢大家。
唱过夏天2020流行演唱会8月14日演出阵容：沙宝亮、容祖儿、丢火车乐队、霍尊、思思雨帆、Joyside 乐队。要不要买菜？